兰人选之中，陶大伟真的是活到老演到老。晚年的时候，他还挑战舞台剧。跟他一起工作的同仁回忆，他真的是非常敬业，总是一再排练，要求完美。而陶大伟更是跟以前的铁三角张小燕还有孙悦一起做公益。陶大伟最后一支广告是2010年跟孙悦还有张小燕为安宁疗护基金会拍的公益广告。三个人化身为不听不说不看的三只猴子，面对死亡，其实呢，他们说的是面对死亡是要听要说要看。陶大伟说，人的一生当中死亡不可避免，呼吁大家一定要做准备，有尊严的离开人世。事实证明，他真的是以身作则，留下了永恒的风范。太阳出来又落山哟，这是陈医生。一天到晚赶不完的路呢。他昨天晚上是半夜被人家叫起来呀，搞去健身。一个晚上没睡，精神挺好的。穿的一身黑，戴上金边眼镜，人生中第一次演舞台剧。陶大伟64岁了，对表演工作还是充满热忱。他饰演说书人的角色，要带动整出戏的气氛，是贯穿全剧的灵魂人物。淡水镇的一天就这么开始了。他演那个角色叫做舞台监督，但事实上等于一个说书人的角色在台上串场。好像一个在那个小镇的高空云层上面俯瞰着这个小镇的兴衰生死存亡。探讨生死议题，陶叔叔难得板起脸孔，带领观众穿梭时光，看着小镇居民的人生故事快速上演。发人省思的剧情中，有时也转换一下心情，展现他幽默的一面。小丽啊，你下次过马路你一定要小心啊！我跟你讲啊，我来教你一下要过马路的方法，好不好啊？我跟你讲，如果那头有车子过来的时候啊，你就这么躲，哎，如果车子从那头过来的啊，你就这么躲。如果你躲得过啊，你就过去了；你要是躲不过的话呢，那会怎么样？大家压得扁扁的，死掉了。陶大伟来演。特别是那一幕，我觉得我印象特别深刻，因为我们再也没有想到时间老人长得这么帅，风度这么翩翩，带着微笑。永远带着微笑的陶叔叔，在2006年开始投入舞台剧的工作。谦虚的他给自己的第一次演出打了60分的及格分数，然而在团员们的眼中，他却是100分的好演员。因为和大伙儿一起排戏，他从来不摆老前辈的架子。其实他是一个很调皮的大男孩，在我看来，他永远是。有一次他也是一进来，哎，唱歌给你听啊。Are you lonesome tonight？ 我说你词背好没有？你昨天忘词，你知不知道？哦，好，我去背词。他就是那么可爱，真的就像老顽童。陶叔叔戏里戏外和团员们打打闹闹，他的好人缘从这些生活点滴中可以窥见，而他敬业的态度更令人钦佩。他在戏里头要半裸穿的那个婚纱，这样子牺牲的在那边。有一幕我是看到他，我还要摸他的胸部，他是没有穿上衣，我还要这样子摸他一把胸部，然后就这样真的这样摸。我说，哎，我要真摸你哦，我跟你讲，我要吃豆腐，我真的要摸你。他说你摸啊，我就真的摸一把，发现他不是虚幻，他是真的人。然后结果我吓到了，然后我觉得他就是这种，我既然答应你了，我就不要在那边扭扭捏捏，什么这个不要那个不要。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非常敬业的演员。陶叔叔接演的第二部舞台剧，他饰演一名为富不仁的老富商，要从40岁演到80岁，还要挑战坏人角色，难度更高了。但喜爱表演的陶叔叔乐在其中，而受到宗教信仰的影响，晚年的他更喜欢做的是公益活动。对于生死，你的态度是什么？面对生死的态度，要听，要说，要看。陶叔叔这几年几乎只现身在公益活动中。2010年，他生前最后一支公益广告，看起来神清气爽，面色红润，让人无法想象他的身体已经出现问题。在人的一生当中，死亡是不可避免的，亲友生离死别的刻骨铭心，你我都有深刻的体验。面对自己的未来，我们应该要
预先做好准备。就像陶叔叔说的，他对死亡已经做好准备，生前他为自己规划的后事，要求他的追思会要以简单朴素为原则，而现场来参与的至亲好友也暂时收起悲伤，大家纷纷回想陶叔叔在他们生命中最重要的片段。很多人说陶大伟小气，我真的要说一声，他真的没送过我什么东西，但是他送过我一幅画，是我先生生病的时候他亲手画的，我跟我先生坐在火箭上喷向2000年，把我画得好胖。回想陶大伟的贴心举动，张小燕忍不住哽咽，而孙悦更是想起当年他会投入教会，全都是因为陶叔叔的一顿饭。哎，老岳，明天干什么？我说明天没事，礼拜天呢，休息。明天带你去吃饭。我说好，在哪里？他说不过，我就知道有问题。明天早晨开车接我，我做礼拜。我在想，你去做礼拜，不要说你做礼拜，你到殡仪馆我都送你去，就为了吃这顿顿饭。数十年的老交情，有谁比他们了解陶叔叔呢？他们知道陶大伟希望大家擦干眼泪，只要回想他的乐观和幽默就好，因为他留下的欢乐记忆将会陪伴大家继续走下去。大家一起来，妈妈你的手，擦擦你的眼泪水。